Hello，今天再给大家带来一个可以将我们的人声以及伴奏或者伴奏的一个音乐工具进行一个单独的分离的一个软件啊，就是我们这个伴奏一键分离器。它是一个非常简洁的一个工具。我们已经将所有的文档已经准备好，放在了我们的工具箱。我们这边的话，直接下载下来之后，双击打开。打开之后，我们这里就可以选择好我们的要上传的文件，比如说这个。然后我们这里可以选择模型，我们还可以专门分别出来其他的一个专用乐器，比如说钢琴和鼓以及贝斯单独的这些的一个音乐。然后我们直接点击，根据我们的背景进行点击，然后点立即分离，它这边就可以直接分离出来，可以听一下。这就是一个单纯的伴奏。